好，深深夸萨老师。看着我的眼睛夸。太难了。大家夸你相貌，你都已经听习惯了。没有人夸过我相貌，这个确实没有人夸过我相貌。我早就认清这个事儿了，那是个反讽，不要再提这个事儿，提我就那我就夸您的自知之明吧，夸您的自知之明吧。不是那个意思。你还是夸你左手边的人吧，这位大哥，你还是夸左手边吧。哎呦，你这叫隔山打牛是不是？